惧物恐惧症，我害怕大傻逼，我有夜盲症，我害怕老壁灯，我还有密集恐惧症，我害怕心眼子多的人。假装爱还没走掉，假装你还对我好，假装给你的爱你还需要。妈的，这东西这么好吃，你才拿出来？你啥意思呀？你平时都藏着掖着干啥呀？我小猫咪长身体，我要。